又呼吸中止症又肥胖的病人，我们在减重的时候要注意什么？我们有时候虽然很努力，想要控制饮食，想要运动，可是整天都睡不好，精神也不好，上班都有困难的，还是怎么减肥？所以不是这样子，先用手术去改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，睡得很好，精神就好了。对，你要准备饮食啊，做运动啊，这些良性循环。对。当你忽略了呼吸中止症，你只想要把饮食控制好，你根本没有很辛苦去执行。那呼吸中止症治疗，例如说阳压呼吸器，我今天戴得住，我明天就精神百倍。或者是手术，我手术完之后，整个呼吸睡眠的状况都会改善很多。这个时候再来减重，往往就能够事半功倍。好，我觉得雨越来越大了，我们要先去躲雨一下，已经被淋到没有办法拍了。好，大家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我还要过去，我不要回家。